确实，嘉义地区啊，所有的单位都非常的努力啊，成绩是全国最好的。那至于是不是小虾米还是大金鱼啊，那我想因地不同啊，能不能够做来做不同的解读。但是我相信大家都非常的努力，不管是小虾米或是大金鱼啊，都是要全力的来查查。啊，有一些境外势力跟资金的介入选举的情形啊，啊，我们也有分案来侦办，所以我们也后来有说做检讨，要怎么样的因应，那希望能够防范啊，所以我们等一下也会听各位的报告。赌盘都有，各地都有，但是是如何去收集证据啊，来加强查办。那我想赌盘介入选举也是我们这一次需要来加紧啊查查的一个重点。那也希望全国的选民大家都要睁开眼睛啊，我们不希望有赌盘，不希望有境外势力啊，还有不希望有假讯息来影响选举的结果。